我们今天来到的是首尔站的乐天超市。那我今天要用短短几分钟的时间来帮大家介绍一下，来这边有什么必买，还有韩国人都推荐什么东西。那我们今天就一起进去看看吧。 这两个的话是这边推荐的热门商品，其实这个在台湾还蛮常看到的。这个在台湾我在宝雅看好像其实也蛮贵的，然后我有用过，我觉得它这个真的是就是敷在脸上，就是隔天就是脸会很水亮。那这个的话是韩国朋友推荐我的，他说敷这个的话就是你如果有长一些痘痘啊什么的，可以镇定，效果会比较好。那这个也是很多台台湾人常买的、哦，这个是那个护发油，它也很好用，就是早上起来涂一点点在头。 法上面它就会看起来比较油亮，那就像我像这样卷发很容易毛躁，涂这个的话很推荐。那大家应该有看过这个吧？这个是那个奶油蜂蜜的杏仁乳，那这个的话其实已经很有名了，就在台湾的话可能也有卖。那韩国的话它就是出了很多很多不同的口味，那我要跟大家介绍一个，就是这边很常卖到缺货的口味是这个，大家一定想不到是这个芥末口味。 这个的话是很常缺货的口味，然后是真的很好吃。然后如果你不喜欢芥末口味的话，就是还有像这样子辣椒的、啊，然后还有绿茶的、啊、这个，然后也有香蕉的，就是还有很多口味可以选。就是来这边的话一定要带。那你如果不想要买这么就是这么一大包这么多的话，你可以买这一种，它这个是小包装的，然后里面的话它就是各种口味都放在里面，这种的话也很好吃。带。 然后这个是利贝尔的牙膏，那这个的话也是很多代购会买的。那蓝色这个是基本口味的，然后剩下两个的话，一个是比较味道会比较重一点点，那另外一个的话就是味道会比较温和的这样子。我记得台湾卖的比较贵一点点，那这边的话，因为像是这个商品的话，它都有是买一送一，所以在这边买的话会比较便宜。 那这个的话也是我韩国朋友介绍的饼干，辣炒年糕口味的，然后它长得像这个样子。那它不是那种辣炒年糕的口感，但是它是有那个味道，就是有点辣辣，然后有点甜甜的那种感觉。那这个的话，其实你可以拿它的分量算是非常的多、哦，因为一般的话我们饼干里面可能就只有一点点，但它这个很多哎，它这个拿起来很重。 有这个，这个是贝贝露。贝贝露的话是他们的，像是巧克力棒一样，像这样子。那他们这边有非常非常多口味。然后贝贝露的话，你如果是在十一月十一号，就是男生的话会买这个贝贝露，然后送给女生，那就代表说哦，我喜欢这个女生，我要跟她告白。所以下次的话，如果大家来韩国，可以买这个，然后回去给你喜欢的女生告白哦。 这个的话也是韩国朋友推荐我的饼干，那这个的话他们很常就是会配就是像烧酒啊或者像啤酒啊，就是配着吃的那种小点心。那中间这个的话是有点辣辣，然后有点甜甜的饼干。那旁边的这个的话是它新推出的蒜泥面包的那种感觉，这个这个是他们新推出的饼干。那这个的话是起司口味的，那这个大家应该看形状就知道很像多利多汁这样子的口味。那就下次来的话可以买这个，然后回去配酒喝。 那这个的话也是韩国人很常会就是配酒吃的饼干这样子，那就有点像是我们那种虾味心，它的口感的话有点像米饼，它不是那种很扎实的饼干，它是里面就是很就是比较蓬松，然后有空气的那种饼干，就是很适合当配酒吃的饼干哦。那这个的话也非常好吃哦，那它这个的话上面巧克力它是涂的更多，它的巧克力味道很浓郁。 所以，如果喜欢吃巧克力味道的，很推荐这一个。那乐天的巧克力派其实很有名哦，他们就设了一个这个专区，那就是专门摆他们就是巧克力的商品。那第一个的话是这个，这个的话网络上也很多人介绍，就是半一半一半这样子，有原味的，然后也有巧克力的，它就是有点像是蛋糕的那种口感，然后里面有奶油，大家应该都有吃过。 然后第二个的话是这个，那这个的话是巧克力饼干，那它有点像是那种砂锅味在卖的那种饼干，它的巧克力的话是放非常多，所以它的味道非常浓郁，这个好吃。那、这个的话我在网络上比较少看到，但是我的韩国朋友他有推荐我说这个在韩国其实蛮有名的，是这个。那这个的话就跟刚刚那个就比较不一样，就像马吉啦，它是马吉的口感，然后里面的话有巧克力这样子。 所以你如果喜欢吃麻吉的人就很推荐。那这个的话也是必买一个，就是巧克力派。那来韩国的话，它就有多非常多口味哦、喔。像是这个的话是原味的基本款，然后还有这个，这个是香蕉口味的夏季限定版。夏季限定版的话有像这个，这个是那个芒果口味的，还有芒果香蕉口味的。这个是夏天才有的哦、喔。这个的话大家应该知道，这个是非常红非常久的韩国的布朗尼。它吃起来的话味道很浓郁。 新口味哦，绿茶口味、抹茶口味，如果是抹茶控的话，可以来买这个。它这个的话，其实也不算饼干，有点像是那种鸡蛋糕的口感，叫做金鱼面包，里面会有一点点红豆馅，吃起来的话，整体口感是偏甜的，所以我推荐给就是喜欢吃甜的朋友们。这个的话是那个呃养乐多软糖，然后吃起来的话就有点酸甜酸甜的，很好吃。 这个的话也是来韩国很多人会买的，像是这个孔刘男神代言的，然后它的话也有很多口味，然后也有组合组，就像这样子的。那来韩国的话最有名的当然就是要买泡面啦、啊，这边的话就是大部分有就是辣鸡面，在韩国买的话就是口味会比较多，像是台湾最常看到的一定是这个原味的嘛，这个，然后。 这边的话，我有一个还蛮喜欢的，就是它有出这个奶油口味的，奶油口味的也非常好吃。然后还有这个，这两个，这个是他们最近出的口味。然后它这个口味的话，里面是猪米，猪米的话就是比较，呃，咬起来那种口径会比较，就是。 会比较 Q 弹的样子，有点像是你在咬那种年糕的感觉。那这个的话，你可以买回去试试看，因为这个真的很特别。那这个的话，来韩国也是，就是很多人都在找的。这个是韩国的香油。那韩国的香油的话，其实他们煮料理的时候，很常会加在里面，像是什么年糕锅啊、刀削面啊什么的，他们都会加一点点香油在里面。只要它加到料理里面，料理就会变得很香。所以这个的话也是非常多人带的。那辣椒酱的话，其实本来就很有名啦，所以。 在台湾的超市可能其实也看得到，但是这边的话价格会再更便宜。那如果对料理有兴趣的话，也可以上我们的呃 YouTube 上面看，我们有像是辣炒年糕啊，或是有一些食物，有一些韩国食物的料理这样子，那可以买这个，然后回去自己做做看哦。那来韩国的话，一定要买这个，就是韩国的海苔。那韩国的海苔的话，我很喜欢吃，因为它上面会沾一点盐巴哦、喔。所以他们如果是在做刀削面呐，还是年糕锅啊，他们都会加一点香油，然 然后加一点芝麻，然后再加一点这个海苔，就会变得非常好吃。